步入第五个年头的2019上海国际喜剧节即将于11月8日在中国大戏院回归，历时37天，来自中国、英国、澳大利亚、瑞典、日本、新西兰等12个国家的27台剧目将齐聚演绎大世界，掀起迄今为止最大规模的喜剧狂欢季。作为今年演绎大世界的三大节展之一，日趋成熟的上海国际喜剧节将成为一个中外喜剧的展示和推介的平台，致力于成为上海文化的新名片，非凡娱乐，时